生命不息，折腾不止。大家好，我是老程。今天是24年的5月25号，这里是陕西省兴平市的桑镇杨夫子步行街，这里也是桑镇老街。到了桑镇了，再吃个桑镇的特色豆面糊汤。今儿这个雨下的太大了，咱没办法在远处浪，在这附近转一转，吃个看。这兴平的这个豆面糊汤本身就非常的有名，而且桑镇这边这个糊汤更特色，因为里边有肉。这个就更加香浓了。兴平这个豆面糊汤是把豌豆炒熟以后磨成粉，然后把它做的像这个油茶一样，里边还有粉条呀、豆腐、黄豆，很多东西。这一碗3块钱。这一喝先不冷了，今天有点冷。里边一菜。吃完不能浪费。吃完糊汤，再在这儿野餐吃煎饼。来，你看人家咋吃饭？我天哪！再加个鸡蛋吗？来，把那个加进去。在这儿，然后，下大雨，在这儿玩一会儿，然后再回家。